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狙击玩家。今天我们要来玩的是这个镰刀造型。镰刀造型的皮叫船锚，个人是觉得非常的帅，不知道你们会怎样？你们觉得帅不帅？打在聊天室里面。我是觉得蛮帅的啦，而不是聊天室，是留言区。那我们就去训练场看一下吧。厚重感非常的重，有一种蛮清脆的声音，应该不是叫，有一种厚重的声音，我蛮喜欢这个东西的。我们就去实战看看吧，哥哥。OK，遇到293的，比我还高的，不错，终于遇到高等的人了，之前都遇到100多等的。准备换我飞跃。好，我跟他一起玩3838的。我目前呢还是零氪玩家，大多数的皮肤都是有好心人送我的。有啦，有，蛮厉害的。我打嘞，好猛！怎么可以这么奇怪嘞？我也要拿拳头了，忍不了了。靠！哦，是的。我认真，这还是打不过哎、有机会。是。哇，Pay to win！好，没关系。对，我医疗包也是 Pay to win，我现在才想到。嗯，
道，所以也想要外星球。哇，我刚刚好像忘记拍镰刀造型了，我们补回来吧，我们补回来。挂机，还挂机，我们让我们一分，我们来个梦不行，那这样好了。是时候 best，没有啊，其实我来，我打 heck 啊，分一分，我们再一个就好了，好，再嘲笑我。这也太牛了吧！可以这样玩。这样瞄不到，只能用那个，只能来个运气了。现在应该没关系吧？居居，我们来买个东西吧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网格比较想要买这个吧。我们到时候再抽吧。Go go！ 196的，新进没有。来遇到强的，那就抽爆了。我觉得应该有机会，应该有机会。没跟头哎，现在才发现。甩左轮，别人是甩狙，我是甩左轮。我问他一下，不对啊，我拍这个，我回个，他那么卡。中台是谁的卡？
些人。他站中间应该还会射到吧？好，跳没事。还有玻璃包装诶，哇哦！那榴弹炮不知道几杀人位了。OK，我们赢了1局了。OK，我们来做个结尾吧。镰刀造型，我觉得最好用，其他我都觉得，除了冰锤我也蛮爱的，这3个我都蛮爱的。但是你要跟我讲里面最喜欢的，我会把它排在这个，这是我第1名，这是我第1名，因为它厚重感很重，我比较喜欢厚重感。它皮肤长毛也蛮好看的，像这个，等一下，有点好。A，还好，我还是比较喜欢长毛。OK，如果你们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我是狙击玩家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